身为临床医生来看待哦，就是目前这两款的药物能够实际使用在新冠早期病人身上，还有哪些实际使用上的问题是需要突破的呢？第一个是价格，这很现实，因为像莫拉皮拉韦，它一个疗程要700美元，就算是我想，就算是这个很多先进国家来讲，它如果大量使用的话，对国家财政也是一个负担。那对于个人来讲，它也更是一个负担哦。那这个辉瑞这个 Paxlovid 它还没有透露它的成本或是它的售价。那目前默克药厂很可能会释出它的专利权，释出专利之后让其他的药厂来生产这个药。那预估的话，成本可能会低到7.7美元。那 WHO 可能会用10美元的价格去收购这个药物，然后再来做一些落后资源困难地区的补助，这样。但这只是猜测，然后 WHO 可能打算11月底要来做这件事情。那如果没有可负担的价格跟足够的产量，那对于全球性的防疫功效就是比较有限的，因为这种药物它的策略是我们在感染早期就要使用，所以它要很广泛的使用才能足够的去降低这个重症跟死亡，降低这个医疗系统的负担，那减少国家社会被疫情所伤害。所以说你没有广泛使用的话它就没有什么撼动这个现状的效果。那你要怎么样去做到早期诊断、早期取得药物哦？譬如说这个药物如果是很便宜的话，我说不定我诊断我可以放宽，我用比较便宜的这一种这个快筛系统，或者是甚至我根本就是用接触史跟症状来做诊断，就直接就用药了哈。那早期诊断取得药物之后，还要再按照医嘱全程服用药物，那你每一个环节都有可能会断掉啊。那就刚才有讲到说遇到疾病嘛，那我们就先观察，有严重一点再就医。好，那就时间就花掉了。OK， 那就医取得药物之后，有些人就会觉得说，我严重一点再来吃药，或者是说我想要把这个药打个折扣，吃一半，或者是中間跳过几次不吃。那或者是说，我感觉身体好一点了，我就自己先把药停掉了。所以我们刚才有说明说，这些抗病毒的药物，它必须要早期使用的理由，它不能说用我们身体的感觉来决定什么时候开始吃药，开始或什么时候要停药。因为你这个病毒量在体内很低的时候，本来人就没有什么症状，那你等它病毒量多起来之后，这个药就没有效了。那等你感觉不舒服、很厉害的时候，那可能药的效果就很差了。那所以也只好就是轻症的时候乖乖把药吃完。那这一种是讲说，在个人方面的可能产生药物都没有好好使用的问题。那在个人以外的问题，就是说，像各国的医疗卫生资源啊、法规的问题啊，我们譬如说，可能在很极端的状态下，在超级市场，你就可以去买到快筛的试剂跟治疗药物。像现在便利商店可以买到快筛试剂，当然它不是属于核酸，它是属于这个抗原快筛。那治疗药物像欧美很多是这个 pharmacy 啊，这个 OTC 啊，它就是说在超级市场就可以买到一些基本的药物，那说不定也把一些抗病毒药物放进去。我是说假设了，因为这个疫情很严重的话，它要去放宽，这就是某一种极端，就最容易取得药物的极端。那另外一个极端就是说，你必须在指定医院，因为药物可能很少吧，所以就全国某几家指定医院，然后你要经过 PCR 要检测阳性。然后你的病毒量可能要比较高之类什么的，那经过医师评估，你要去找到一个医师，等到一个医师来看到你，然后评估说，你这个相对风险比较高的病人，我再给你用药，那就是另外一个极端，就是说药物取得很困难。所以在这一个药物取得很容易跟很困难这两个极端之间，就根据各地的疫情啊、社会的资源啊、医疗的资源来做评估，那可能各国都会有不同的一个平衡点来好好的去使用这个药物来控制疫情，所以并不是说我们现在发生这个药，然后以后整个世界上这个以后感染率可以直接乘以1/10，就好像就觉得很棒这样。事实上它都还是会有要突破的地方。
是，就像跟曾医生刚才说的，其实这个药物使用便利性是非常关键的，那就是要看各国后续的发展，还有这个价格。我觉得价格也可能是各国考虑要怎么来使用这些抗病毒药物的一个关键。那因为其实现在看到这个新冠疫情持续的发酵，我想全球的医学界都在研究，比如说能够预防或是早期治疗新冠的方法，甚至可以让这些不要病重啊，或者是甚至死亡。所以9月其实有发表在 NIH 美国国家医学图书馆有一篇研究报告，刊登了叫做顺势疗法，而且是非常罕见。这个顺势疗法呢，就是刊登在比较大的学术期刊，所以我们可以请郑医生跟我们介绍一下什么是顺势疗法，那它的作用到底又是如何的？对啊，就是说顺势疗法这个领域的期刊，它也被 NIH 的这个图书馆收录了哈，至少就是某方面就是说愿意把它陈列在里面。那顺势疗法是有200多年的历史，它的发源地是德国，那目前是被广泛的使用在印度啊，那欧洲的话像法国、瑞士，还甚至于把它列入这个健保给付项目，很像譬如说，台湾健保有给付中医这样哈，但是很多的这个非西医的疗法不一定会被给付，很多传统民俗疗法不一定被给付了。那目前像印度也是列入这个国家认可它正式的疗法。那世界卫生组织也视为是一种合法的传统疗法。但是虽然是这样，它的理论实在是很特殊，所以很多医界学界的人就不去接受这样的理论，那就产生比较大的争议。那它其实是全球最常被使用的另类疗法或者是补充性治疗法。他18世纪的时候，德国医师叫做赫尼曼，他就提出了一个假设，他说如果有一种物质会导致人生病的话，那同样这个物质也会帮助我们改善症状。这是顺势疗法很重要的理论基础，叫以同治同。听起来实在是有点奇怪，什么叫做会让人生病的物质也可以让治疗一个人呢？这好像是某一种这个怎么讲，就是人生哲学吧。那譬如说，洋葱会让人流鼻涕、流眼泪，那我们把洋葱的萃取物去刺激身体，那身体的一些防御机转或自我疗愈的机转，发现可以改善感冒常有的流鼻涕和这样的症状。那就大家会觉得说，这个理论怎么听起来好像哪里怪怪的？而且你怎么样去证实这个假设出来的理论它是正确？你怎么去证实它呢？那你怎么去解释它呢？那解释的话就是说，我可能启动了人体自我修复疗愈的生理机能，或是我触发了我们免疫系统，而且让它正确的工作来达到它的疗效。所以说这个理论本身是有引起争议。那另外一个争议的点是说，顺势疗法使用的药物剂量极其微小啊。那极其微小的药物，它的优点就是说我几乎没有什么副作用。像我们在科学界会定说各种有害物质。我不是说顺势疗法是有害物质，我说很多有害物质，什么铅啊、汞啊，什么化学物质，它会定一个人体的这个可承受的摄取量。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污染大到一定程度，我们就说譬如说这个水还是这个食物，它不能用了。所以它有一个允许的摄取量。事实上，连这种极微量的摄取量都比顺势用的药物浓度，它可能是一些天然的植物什么的，还高出许多。那这浓度低到什么程度？就是说，你一次服药，你只摄取几个分子，甚至于不到1个分子。那你说，我如果这个药物，我把它稀释到这一瓶里面只有1个分子，我再把它稀释成2瓶的话，那可能你要喝完这2瓶才有1个分子，所以你可能喝这一瓶是完全不含药物成分。那你到底在做什么？所以很多人就是会反对说，你这个东西，我不接受这样的理论。你喝了一个稀释到没有东西的药，你会说产生效果，我不承认。就是反对人是这样讲。有人算过，这相当于说你撒一些盐到大西洋的浓度，整个大西洋南方北方，从巴西到这个墨西哥这样，到加拿大这么低浓度，却能产生疗效。他说，哇，这简直颠覆了药物动力学的理论。所以被强烈的质疑了。那当然就认为有效的人可能会解释说，像我也是这样去理解，说顺势药物它给予的是一个讯息跟能量，它告诉一个讯息跟能量的话，它不会去受到药物动力学的制约。那其实我们身体可能就受到这个讯息，接受到这个能量。比如说有一些中医的一些核心理论，中医它是一个很庞大的体系，
它的核心理论是也会面对同样的质疑只是说中医它有另外一些理论是符合现代医学的解释的，它能用药这一部分它有一个跟西方学术界交流的接口，那学术界慢慢就会去接触到它其他比较玄虚比较神奇的那一个部分所以说顺势医学它面对各种挑战之后呢，事实上在经过这么多年之后，它在另类医疗或者在传统补充医疗中，它已经占有一席之地那甚至于在细胞实验跟动物实验这种很硬派的实验上，它也有进展似乎真的就不受药物动力学理论的制约而且目前发现说在双盲随机的这种高品质的人体临床实验，也开始会有一些成果就慢慢去摆脱了所谓的伪科学的这样的指控那尤其是面对 COVID 的这个疫情应该是说这么大的人类的共同的灾难，应该任何有潜力的治疗呢，我们都要去努力的发展它，要摒除这些争论成见就是说什么东西拿来用好用就拿来用这样那我们现在在讲到这个药事实上它发表在这个顺势疗法期刊是怎么样的？是我们刚才讲到说，印度是它主要的一个使用国家，它是在印度孟买的一个隔离设施中那我们知道说我是接触者，可能就被政府说的话，你必须要隔离。那隔离起来之后呢，但这群人他因为有接触到 COVID 病患，所以他们比较容易感染，那就对这一群人进行随机的双盲的有安慰剂对照的这样的预防研究研究它的预防疗效。那受试者有2000多人，把它分成6个组，其中五组是治疗组，5种不同的顺势治疗药物，那其中一组就安慰剂。那其中有一种叫做白蟹根这样的植物的萃取物这一组是比较有效。那另外一个是就是说新冠病毒这个叫做病理制剂这个它可能就是把一些病毒的成分拿来做极度的稀释跟这个毒性弱消化去做有一点像疫苗的原理那这2个组别这5种药，这2种它在这个后来这个发生确诊的这个 COVID 的病患，这些隔离人后来当然有一些就会发生确诊那他们第一个患病时间比较短有症状时间会缩短，那住院次数比较少，那就是跟安慰剂相比的话，达到了统计上显著的功效。那目前发表的内容还比较少，我会再去取得更多详细的资料，再跟大家来报告那顺势疗法它就是说，它可以作为西医的补充疗法或加强疗法，因为刚才讲过说，你可以同时使用西药，为什么？它药物浓度那么低，它除了低到几乎不会产生副作用之外，它在药理学上它也不会去干扰药理学说这2种治疗方法为什么会互相干扰？因为这个药跟那个药在体内发生了某一种化学的反应或者我们某些生理学的反应，导致互相干扰就没有办法去使用，甚至于是说很单纯就是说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反应，所以我身为西医我就说这个中药用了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我没有查不到报告告诉病人，他可能就不敢用。但是这个顺势疗法他就说，其实你这么低的东西，我不管你是什么，你浓度这么低，你不会跟我原来的药物去产生任何的这个交互作用，然后它就是走那个比较我们现在科学觉得比较玄的那个理论，它是一种讯息一种能量启动我们身体的自我疗愈机制，启动我们的免疫机制。那所以应该是可以跟西药同时去使用那这应该是一个好的开始就是说真正有效的疗法呢，应该是可以去把它找出来，然后呢去获得人们的承认跟重视来共同让疫情可以早日结束是这样。是的，我觉得今天这个郑医生提到这4款药物，确实给我们带来一些新的希望。因为我们毕竟面对疫情已经将近2年，大家都在这种很痛苦的挣扎里面，然后又上上下下的，而且不知道到底未来跟希望在哪里。那这4款药物呢，不管如何为我们带来一个新的希望。所以可不可以为我们稍微简单的做一个总结呢？这4款药物对我们人体有哪一些帮助跟影响？我们这次谈的药物就是跟过去不一样，就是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卡是它很重要，是它要在家就可以使用了也就是说，目前等到你病情严重了，你去接受那个 Remdesivir 瑞德西韦，但瑞德西韦现在也有早期治疗的一个 protocol， 就是一些试验跟治疗计划，认为说你可以在门诊接受治疗但你没有办法在家里去打这个静脉注射，但还可以到门诊下放到门诊，不用到医院去但总之如何让病人在早期获得治疗是很重要的。也就是说一些什么这个叫做单株抗体类不但昂贵，而且你要重症效果也不好，那你轻症又不会去住院，它就很尴尬。轻症不住院，
不住院就不能接受高价跟这个叫做静脉注射的治疗，那我重症才去住院，重症去住院，他告诉你说单株抗体在重症效果不好，很矛盾。所以这是真正一个可以实用化、普及化，达到说早期使用、早期在家就可以治疗的药物，就是我们今天提到的这几种。那这简单区分的话，莫拉皮拉韦它可以降低住院或死亡风险一半，那辉瑞的这个 Paxlovid 是降低住院风险大约90%。那佛普沙明这个过去拿来做忧郁症的药物呢，是降低住院风险或急诊风险32%。那顺势治疗的话，它也可以降低预防感染啊，降低感染率、住院率、症状严重度。那详细资料我会再跟大家做补充。那比较重要一点要说明，就是说，因为目前发现还不是很清楚，但至少我们知道它作用的原理跟机转是在 COVID 的感染人体的不同位置跟不同原理。那既然是在不同位置的话，我们就有机会做合并使用，而且去找出它比较好的配方，把它配方最佳化。因为抗病毒药物的治疗策略有很多是使用合并性治疗，或俗称叫鸡尾酒治疗，不管是乙型肝炎、B 型肝炎、丙型肝炎、C 型肝炎，还有这个艾滋病 HIV 的抗病毒药物，那这些都是使用多种混合的鸡尾酒治疗。目的是除了强化治疗效果之外，鸡尾酒治疗也可以减少抗药性病毒发生突变的机会。所以说这些药物它未来可能会有更多的临床试验告诉我们说，那我们在早期感染的时候就同时给予2种甚至于3种多种的药物，然后看能不能得到更好的预防效果。然后在不同的风险的人身上，譬如说年轻人没有基础疾病低风险，或是在高龄者，我们把很多高龄者挑出来，我们会去用混合性的鸡尾酒治疗来看看它能不能达到一个很好的降低住院、降低重症死亡的这样的效果。未来大概就是会去做这样的研究了。那我想就是说，目前好像说疫情经过了这么久，终于有一些意义上可以实现的治疗了。而不是那一种说我住到医院才告诉你说你现在来太晚了，瑞德西韦要轻症才有效，然后这个单株抗体要轻症才有效，然后这个 dexamethasone 这个重症的效果也不是那么好，轻症是没有效，重症效果会好一点点，但不是那么好，都感觉它就是没有意义上的治疗。现在开始感觉有一个意义上可用可取的，然后有效的一个治疗，终于发生，好像快要实现了。好像英国已经通过了这个默克药厂的莫拉皮拉韦的 EUA， 是比美国还要快，率先通过。那美国可能在月底就会 FDA 在开会要来讨论要去通过它这样。那辉瑞的脚步应该很快会跟上。